世子，我还可以驾车的。别废话，好好养着。《雪中悍刀行》正在热播中。这部剧虽然写的是徐凤年一路离线逐渐成长的励志故事，剧中女性角色众多，几乎每一个都给人留下深刻印象。比如徐凤年身边的丫鬟青鸟，是梧桐院中最不起眼的存在，因为寡言少语，很少有人注意她。知道徐凤年发现她的另外一层身份，徐骁安排的死士。这次游历，青鸟和舒修都是徐凤年的护卫。青鸟是北凉王府收养的孤儿，被徐骁训练成死士。青鸟忠心耿耿，只要徐凤年出现危险，他都会不顾一切挺身而出。跟王明义一战可以说很惨烈，青鸟是拿命去战斗，若不是李纯刚为他输入真气续命，恐怕早就灭散当场。徐凤年也越发佩服这位冰美人，剧迷都越发稀罕青鸟，反而是女主江璃月发不讨喜，颜值演技都被吊打。徐凤年身边的女侍从女护卫，个个都能碾压江璃。江璃后期成为西楚女帝，能否霸气逆袭，完成华丽转变？期待后续精彩剧情。